大家好，我是老天。上一期我们说到，击败了米迦勒的利姆路收到了来自拉米利斯的紧急联络，得知米利姆因为失去了同伴而暴走，正与白冰龙维路沙多进行着毁天灭地的神话级战斗。利姆路立刻回到了魔国联邦，召集干部以及起义，说明自己的决议。那么得知利姆路准备单挑米利姆的干部们会有什么反应？危机真的只有这一个吗？我们接着往下讲。那么我们便开始吧。看来大家都到齐了。看着会议室的众人，利姆路说出了自己的计划，米利姆由我来对付。听到这话的干部们瞬间就紧张了起来，异国之军亲自前往最前线，这是最坏的做法。呼呼呼呼，那我就跟同利姆大人一起。不行，你确实很强，但是跟米利姆作战是不行的，之后会有更合适你的敌人出现，到时候你就尽情使用权力吧。利姆路拒绝了迪亚波罗的申请，对手可是米利姆和维鲁沙多，带他们过去只会徒增伤亡。就连谢尔也断言，就算是红丸迪亚波罗泽奇恩，死亡的可能性也非常高。毕竟利姆路并不是去杀死米利姆，而是要让米利姆恢复清醒，两者的难度根本就不能相提并论。因此利姆路转向了起义，不好意思，请你跟我去一趟。啊，起义瞪了利姆路一眼，正如之前所说，他也知道之后可能会面临更加严重的事态，所以并不敢轻举妄动。你是说灭界龙伊瓦拉杰有被释放的可能吗？那确实很让人担心，但是如果在那之前一切都毁灭的话，就没有意义了。你注意到了？其一脸的无趣，利姆路则继续说了下去。说实话，我并不清楚维鲁沙多的目的是什么，不管是激怒米利姆还是让米利姆暴走，都不像是他的目的。如果能够知道维鲁沙多的目的是什么的话，或许能够从中找到破局的思路，只可惜现在并没有太多的时间去考虑这些问题，为了救出困在那里的同伴，必须要尽快行动。然而听到这话的奇一却小声地嘟囔了一句，也许那家伙只是想看看我的真心。哈？那家伙的目的从以前开始就没有变过，他想跟我认真地打一架，来证明他比我更强。这……所以我才不想去应付他。利姆路有些惊讶地看着奇一，结果却发现他的表情非常严肃，并不是在开玩笑。利姆路有种无语的感觉，明明世界都要毁灭了，这两公婆居然还因为这点事情而闹别扭。就算你说的是对的，但现在世界都要毁灭了，我们也必须要去阻止他们。他们的目的就是为了把我们引出去哦，如果不去阻止，费尔德威的计划就会失败。你不觉得这样才是最好的吗？根据奇异的说法，这个星球是用创世神维洛达纳瓦的力量创造出来的，虽然最后会被魔素污染，但不可能发生破碎的情况，就跟之前卡雷拉的魔法没有造成毁灭是一样的。所以奇异认为，如果现在参战，就会完全中了费尔德威的计谋，一个不好还有可能会把灭界龙给引过来，所以最好的方法还是先按兵不动。利姆路也认同奇异的想法，只可惜现在已经没有这个选项了。很遗憾，卡雷拉他们已经冻成了冰雕，我不可能坐视不理。不仅是卡雷拉，还有弗雷、卡里昂等等各种各样的人都留在那片土地，如果无法救出他们，那么说什么要建立大家一起笑着活下去的世界，根本就是痴人说梦。所以利姆路的决心不会动摇。切，行吧，我就陪你一程，奇异无奈地说着。但是你要清楚，如果我们也参战的话，那被魔素污染的区域将会变得更多，你可要好好控制力道哦。你才是，有过上次的经验，这次可要注意点。就是说啊，这次人家可没有办法帮助你了，可别乱来哦，只有你们几个还真是让人担心啊。听到拉米斯的这句话，利姆路不由得感到有些无法释怀，这一次真的就是走一步看一步，就算是利姆路也不敢说一定能够做到什么。利姆路大人，哪怕就算只有我一个人陪您。不行，费尔德威的目标不仅仅是让伊瓦拉杰复活，路米纳斯需要抵御大古流路，我们需要对付米利姆他们，剩下能够自由行动完成重任的就只有你、红丸和泽奇恩了。正因为迪亚布罗是个可靠的人，利姆路才直接拒绝了迪亚布罗，只要迷宫还在，不管怎样都不算真正的失败。所以如果不把迷宫交给这三个人的话，利姆路会非常的不安。利姆路相信红丸作为总指挥，泽奇恩作为迷宫守护者，再加上迪亚布罗那强大的应对能力，即便是虫魔王打过来也可以应对。利姆路就这样强制得到了三人的同意。至于维鲁多拉，我呢？秘密武器是真正的最后的堡垒。听到这话的维鲁多拉一扫不满的脸色，满意的点了点头。说实话，这次的作战需要很大的运气加持，不仅要在奇异压制住维鲁沙多的前提下，尽可能的减少对星球的损害，而且还要做好打持久战的准备。最坏的情况，利姆路不敌暴走后的米利姆，或者奇异败给了维鲁沙多，利姆路也有死亡的可能性。但是只要维鲁多拉在，就算利姆路死了也可以复活，可谓是真正意义上的保证。
真的拜托你了，维鲁多拉。嗯，交给我吧。维鲁多拉用力点了点头，让人感觉非常可靠。利姆鲁转向众人，再次交代了需要注意的事项之后，便在大家不安以及满怀期待的时间中与其一起离开了会议室。等着我，米利姆，可别再继续闹下去，造成更大的损失了。利姆鲁离开之后，会议室里一片沉重。我还是第一次感觉到自己如此无力。迪亚布罗小声地说出了在场所有人的想法。是啊，虽然说我肩负着总指挥的重任，但我宁可把这些任务都丢掉，也要去当利姆鲁大人的护卫。红丸也说出了自己内心的想法，比起自己的同伴，利姆鲁更为重要。可是正因为利姆鲁的话是对的，所以才没有人敢反对利姆鲁。利姆鲁一改之前轻描淡写的模样，显得非常的紧张，为了不让大家看出来，还特地隐瞒了自己的情绪。不过作为长期陪伴在利姆鲁身边的人，红丸一眼便看了出来。费尔德威、杰西尔、达古流露需要警戒的敌人太多，正因如此，利姆鲁才拒绝了迪亚布罗，让他留在这里帮助自己。无需叹气，我们只要完美的完成赋予我们的任务即可。泽奇恩说出了结论，正因为泽奇恩明白迷宫的重要性，所以才会将不安藏在心中，告诉自己不要因为外在的感情影响自己的本职工作。说的没错，大家都打起精神来，全力执行任务吧。众人应声而起，回到了自己的岗位，管制室恢复了往日的气氛。然而刚刚找回来的日常却被苍蝇的突然归来给打散了。我回来了，利姆鲁大人呢？发生了很严重的事情，正在前往处理。是吗？可惜我也是来寻求帮助的。根据苍蝇的说法，他奉命前去寻找达古流露背叛的理由，最终获得了一些情报，包括被封印的弟弟芬在内，现在的巨人三兄弟曾经是一个横行霸道的巨人，被称为破坏之巨神。他在败给了新王龙维洛达纳瓦之后洗心革面，后来与王妃齐莎拉相遇，才形成了现在稳重的性格。远古的巨神复活吗？看来神话也不能小看啊。确实有可能，达古流露是自然产生的力量，比以前的师父还要厉害。嗯，当然当然，现在是师父更厉害。虽然不知道拉米尼斯安慰的话是真是假，但达古流露的真正实力至少能与龙种匹敌，这件事情已经传达到了众人的脑中。很多时候坏消息会连续到来，接下来带来坏消息的是缪尔门。不得了了，刚刚艾梅西亚陛下传来消息，萨里昂已经进入了交战状态。缪尔门冲进了会议室里大声喊道。据他所说，袭击萨里昂的是扎拉里奥和杰西亚，他们率领着主力军团发起了强攻。虽然那里有艾梅西亚和西亚维亚母女在，但形势还是非常严峻。屏幕上迅速投放出了萨里昂的情况，映入眼帘的是那棵从神话时代就一直存在的巨大神树，而现在树干和树枝上都闪耀着各种火花，虽然看起来很小，但实际上肯定是发生了巨大的爆炸。是杰西亚释放的吗？看来是真的。怎么办，红丸？西亚维亚很强，就算是跟红丸对打也能够来一场精彩的战斗，但是对方是连红丸都会苦战的对手，而且还有扎拉里奥在，很难说西亚维亚能够拦下来。但是如果要派遣兵力过去的话，只能派遣有保障的兵力，最起码也要做到拖延时间的效果，所以只能我去了。红丸都不敢保证能够战胜的对手，派遣红丸、迪亚布罗、泽千以外的人去，只有送死的份。需要我帮忙吗？迪亚布罗如此提议，但红丸拒绝了。不知为何，他的内心有一种不祥的预感。我和杰西尔曾经战斗过，虽然之前赢不了，但现在已经有把握了。虽然这段时间红丸在迷宫里进行了大量特训，但其实并没有把握能够赢下杰西尔。为了不让战友感到不安，红丸如此说道。迪亚布罗也知道红丸的意思，并没有违抗，但是为了让红丸警惕，他还是忠告了一句。扎拉里奥可是很强的哦，他是个真正的无人，魔术量暂且不提，技术可是实打实的。不过红丸依旧没有动摇，不应该说感到了动摇，但并没有表现出来。我去迎战，就这么决定了。你是在学利姆罗大人吗？听到这话，红丸苦笑了一下。红丸，你没有太得意忘形吧？如果是我出手，不管是杰西亚还是扎拉里奥，随随便便就可以达到。维鲁多拉如此自信的发言再次动摇了红丸的内心。在利姆鲁击败了米加勒的现在，费尔德维继续盯上维鲁多拉的可能性越来越小，作为总指挥应该要让这个最大战力发挥作用才行。可是红丸内心的不安，那股直觉告诉自己不可以这么做，所以红丸依旧坚持着自己的做法。你是有什么顾虑吗？我担心的是刚刚提到的巨神。魔王达古流露就已经是能够跟之前的维洛多拉对打的人，而他的弟弟芬又是跟他势均力敌甚至比他更强的存在，三个人加起来到底有多强谁也不清楚。而且巨人族也有未知的强者，光靠路米纳斯、紫渊和阿达尔麦真的可以赢下他们吗？
红丸的内心本能地感受到了威胁，虽然没有根据，但他可以肯定神圣法王国一定会发生什么。所以我希望维洛多拉大人能够做好最后的保障。好吧，既然如此，你就别担心其他事情，好好活跃一番吧。就这样，带上好兄弟苍蝇，红丸准备出发。报告，正在战斗的米利姆大人和维鲁沙多大人正在朝着萨利昂的神树移动。大屏幕上，一红一白两个光点正交织在一起，以惊人的速度冲向了萨利昂。这到底是……难道是利姆鲁做了什么吗？维鲁多拉提出了疑问，但并没有人能够解答什么。唯一能够确定的就是，如果他们抵达萨利昂，在米利姆的包围之下，那片土地将会化为灰烬。或许这就是菲尔德威的目的，难道是想借助米利姆大人来毁灭世界？虽然不敢确定，但那个家伙的脑子很奇怪，有这种可能性。如果说菲尔德威的目标是破坏世界，那么他很有可能以此为契机召唤灭绝龙伊瓦拉杰。红丸也认为有这种可能性，而且迪亚布罗认为这种疯子根本不知道他想干什么。再这么下去，萨利昂肯定会消失。那下一步呢？是七色之国还是黄金乡？又或者是直接进国迷宫呢？没有情报。现在不是说闲话的时候，与其烦恼要怎么做，还不如尽快付诸行动。红丸也相信，只要去尝试，总会有办法。当然，这是在不把别人卷入进来的情况下。苍蝇，抱歉了，不用放在心上。就这样，两人下定决心，朝着死地出发。我也一起吧。我也是，我对杰西亚有着无尽的怨恨。不知何时出现在管制室的魔王莱昂和卡加利同时说道，在他们的后边还有提亚。我一定要把那个混蛋打飞，救出福特曼。提亚也舍弃了泪水。就这样，所有人都做好了觉悟，一同离开了管制室。剩下的人都在祈祷着不要再出问题，众人都能平安归来。但是不久后，又一则消息宣告了战争的打响。阿达尔曼大人的紧急联络，在沙漠地带已经与巨人军团发生了战斗。红丸的预感也成真了，就这样，无情的大战拉开了序幕。那么下一期我们就讲讲紫渊、阿达尔曼他们的战争。好啦，本期视频到这也结束了，喜欢本视频小伙伴请点赞和三连一波。系列视频以及总动画纪亚纪直接讲到的小说的最新卷，如果你的系列视频感兴趣，可以在我的播单和收藏夹里边点击播放全部。那么我们下期视频再见啦，拜拜。